请坐。欢迎您，贝姆长先生，以及您的整个代表团来到五角大楼，很高兴见到您，很高兴曾在布鲁塞尔第一次与您会面，并就我们共同的利益进行了一些很好的交流。上周也很荣幸见到您的首相，正如您所知，我们两国有着长期而特殊的关系，而且今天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牢固。我对此深有体会，我们这代人中的许多人都有过这样的经历。在阿富汗的战场上，我们与英国军队并肩作战，我知道他们有多能干，有多坚韧，也知道我们作为大西洋两岸的兄弟情谊有多么深厚。我们非常感谢彼此多年来的守望相助。与此同时，我们正身处一个充满变化的安全环境之中。川普总统呼吁我们的欧洲盟友发挥领导作用，而您也确实做到了。事实上，您主持了首次乌克兰国防联络小组会议，我很荣幸在会上发言，那是您第一次担任主席，您将继续担任下去。这再次体现了英国的挺身而出。此外，当您的首相来访时，您打电话给我，我们有机会简要讨论了英国增加国防开支的问题，因此英国的领导作用至关重要，我们对此非常感激。我们希望共同努力，通过结束乌克兰战争来实现欧洲的和平与安全，在欧洲大陆建立可持续的威慑力量，提高我们盟友的能力和可合作性。我们认为在英国和其他国家领导下的北约欧洲领导地位是欧洲大陆防务的未来，确保我们为我们的子孙提供一个和平的未来，这才是最终的目标。我还要感谢英国人民，感谢你们对驻扎在英国的美国部队所给予的热情支持。我们非常感谢这段长久以来的关系，你们是真正的盟友，长久的朋友。当然，我们俩是新朋友，但我们正在逐渐建立这种关系。我们也是战友，非常感谢您今天能来，部长先生。部长先生，非常感谢您如此热情的欢迎和美好的祝愿。很高兴再次来到华盛顿，也很高兴再次见到您。我们上个月在北约见过面，当时您鼓励欧洲国家加强在乌克兰问题、国防开支和欧洲安全方面的投入。我要对你说，我们过去做到了，现在也是。将来也会继续推进。上周，英国首相宣布了冷战结束以来最大规模的国防开支增长年，而且我们还会进一步增加。你还要求英国与美国一道，在乌克兰问题上发挥领导作用。事实上，你当时和我在一起，但是我们在接到通知1周后，就让46个国家参加了乌克兰联络小组的会议。1周前的今天，川普总统和斯塔默首相之间进行的非常好的讨论，之后举行的在讨论中，他们都承诺共同努力，我们两国将共同努力，以确保乌克兰的持久和平。今天我们有机会讨论自1月20日以来，在川普总统所创造的和平道路上取得的进展。上周，当你们的总统和我的首相会面时，你们的总统也表示，英国和美国的关系是独一无二的。对我来说，昨晚在英国大使馆的经历就充分证明了这一点。我们举办了一个聚会来庆祝美国海军陆战队成立250周年。1个多世纪以来，贵国的海军陆战队和我们的皇家海军陆战队一起训练。
并肩作战，而且常常为了捍卫我们两国共同珍视的价值观而一同牺牲。正如你所说，皮特，你从你自己的经验和服役经历中也知道这一点。在很多方面，对我来说，他们体现了我作为国防部长，在各自的岗位上都致力于加强的那种战士力量。因为我们知道，面对日益增长的威胁，我们必须与盟友一道加强威慑。最后，请允许我说一句，你提到了我们两国之间深厚的友谊，我想说，我今天来这里是为了加强我们两国在国防和安全方面的联系。在这个我们必须共同面对的新时代，这种联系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重要。感谢你们接待我们，感谢你们对我们代表团的热情欢迎。我期待接下来的讨论。我完全同意，非常感谢，感谢你们的到来。如果可以的话，我们来回答几个问题，无论是给我的还是给部长的问题。现在请媒体提问，英国媒体可以提2个问题，先从美国媒体开始。部长，您曾说过欧洲需要为和平做出更多贡献，那么法国和英国向乌克兰提供军队安全保障是否足够？我认为看到英国和法国的朋友们站出来表示，他们准备带头确保乌克兰的持久和平，这非常令人鼓舞。川普总统也多次说过，我们不要操之过急，要让双方坐到谈判桌前，致力于和平。而这正是川普总统积极努力的方向，包括与俄罗斯和普京总统，以及乌克兰和泽连斯基总统为了维持持久和平。这其中涉及到安全方面的问题。英国和法国已经承诺将和其他国家一道成为其中的核心力量。未来在进一步的谈判中，还会涉及到其他方面。英国媒体，请讲。部长先生，下周将有一个谈判团队前往沙特阿拉伯，在推动和平的新努力下，请问您是否会重新考虑向乌克兰提供武器，还是供应已经被永久切断？总统已经指出，现在只是一个暂停，正如他一开始所说的，暂停是为了等待各方真正致力于和平的道路。总统非常关注乌克兰在致力于和平进程方面的言行，我们对目前看到的迹象感到鼓舞，最终他会做出最终决定。目前只是暂停。美国媒体。好的，我是华盛顿邮报的露西·瑞安。很明显，你们都提到了这种牢固的历史关系。与此同时，英国最亲密的盟友美国现在发出的声音与俄罗斯在乌克兰战争问题上表述很一致，而且似乎比过去更紧密地与俄罗斯保持一致。这对英国来说意味着什么？首先，我不认为作为政府官员和决策者，我们不适合对这个过程中的每个变化和转折发表评论。我关注的是川普总统创造的历史性机遇，他为乌克兰带来了持久和安全的和平。他和我的首相上周都致力于此，而且自从那时起，你们已经看到英国首相在伦敦召集了18个国家的领导人，来讨论和平之路的细节，而且川普总统也已经要求欧洲加强行动，而我们正在这样做。英国已准备好在这项任务中发挥领导作用。在上周末，你已经从斯坦默首相身上看到了他是如何把各方团结起来的，确保我们在行动中与乌克兰保持一致，并与美国密切合作。国防部长和我今天下午将继续商讨这些细节。这些讨论理应在幕后进行。最后一个问题，来自英国的丹尼尔。如果乌克兰前线在接下来的几天内崩溃，英国和欧洲是否被允许介入并提供援助？其次，如果可以的话，英国是否有能力单独使用其威慑手段？任何去过乌克兰、与乌克兰人交谈过、与乌克兰领导人合作过、见过乌克兰军人或平民的人，
都相信他们会战斗。我和首相也毫不怀疑。正如泽连斯基总统所说，他们已经准备好与美国签署重要的经济协议。他们准备停火，他们希望获得后续的保障和安全，以确保他们不再面临俄罗斯的入侵和侵略。但他们和我们一样，愿意努力充分利用我们现在所拥有的这个独特机会，这是我们所有人的责任。我们的首相川普总统以及泽连斯基总统都清楚地认识到这一点。至于你关于核问题的提问，这是一个任何国防大臣或政府都无法想象也前所未有的问题。他们不会对此发表评论或进行猜测。我们当然在密切关注前线的军队。我的意思是，我们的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国防部，我们都在密切关注。但最终，我们感兴趣的是为和平创造条件。至于《华盛顿邮报》之前的问题，媒体感兴趣的是叙事，而我们的总统感兴趣的是和平。所以我们会被贴上各种各样的标签。你们的立场是亲俄的，或者是亲某一方的，这些都是胡说。川普总统当选是为了给这场冲突带来和平，他正在以只有川普总统才能做到的方式与双方合作。说清楚点，只有川普总统才能把他们带到谈判桌前，结束杀戮。我可以告诉你们，从幕后来看，他正全神贯注地促成这件事，而且因为他的领导，我们今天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接近目标。非常感谢。谢谢各位媒体，谢谢。